好，这一节一开始呢，要带你来看到的是这件事情，现在传出说竟然有行政院的官员也在里头。这是先前呢，在微解封的第一天，那个时候呢，就有人跳出来爆料了，说在屏东牡丹乡这边蛮有名的一间顶级度假村里头呢，来了18个人。好，这18个人他们包下了好几间18000到27000的豪华房间，据说当时预计的行程其实应该是3天2夜。那一群人聚在一起，当然就是开心的吃东西，然后呢，据说东西都带来了，在这边饮酒。可是问题是，有人拍了一张照片出来爆料，说这是非法群聚，毕竟3级警戒，室内就是5人以下。好了，也因为这样被爆料，除了呢主管单位呢直接来到现场关切，然后说后续要来不排除开罚之外，还有什么？还有这一群人呢，马上隔天中午就先紧急退房。在今天最新的发展是传出了，其实他也在里头。他是谁呢？这一位官员呢叫做陈正文。好，他现在传出来呢说其实是我们南部中心的这个行政院的指挥官。好，为什么呢他也在这里头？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呢现在是爆料者出来说他其实当天也看到了陈正文，但陈正文方面呢他还没有直接的回复，但是呢据说其实当天除了爆料者知道之外呢，还有陈正文他这边其实已经接到了中央这边有告诉他说赶快先离开，要是你的名字见报的话，你很有可能会因此而丢官。好，这一件事情让大家呢对于这个人更加的好奇了，原因是因为现在才知道原来他之前呢曾经当过高雄市议员，2018年说是全国最高票落选的市议员，然后呢就转到了政院这边南部中心来服务。另外呢最让大家比较好奇的是，地方上说他跟现在的高雄市长陈其迈关系很好，两个人甚至还是师徒相称。至于让他很多人认识他或知道这个人，可能是这件事情嘛，还记得吗？当时呢韩国瑜在选市长的时候也有这么一位小编。好，那个时候呢小编他讲了一句话说，你们这些大人有多恶心。好，这一句话呢当时跟他一起同台呛虾的啊就是陈正文。到底陈正文现在呢在这个聚会里头有或没有，这当事人还没有讲，但是呢有人出来爆料了。然后呢为什么高层竟然会惊动到高层这么样的直接就跟他讲说你名字要见报的话就会立刻下台，哎，是不是表示说呢真的他是一位重要人士？在今天政治话题要跟我们一起讨论的是台南市议员谢龙介。龙介先生早。哎，叶莹老师，各位网友大家早。好，龙介先生，我准备请问一下，因为我在北部较无了解啦，这位陈正文真正在南部是，高知名度吗？还是真的说呢，在地方上头？因为现在传出来说，如果说是一位行政院的这个地方上面的官员，然后去参加这样的聚会，但是呢，还蛮严重的。第一时间说，据说啦，我们现在报章媒体都这样报道的，他已经有接到电话啊。上面直接跟他讲，你哪是你名吼出现在报纸，你可能马上就必须要丢官，然后还说他跟陈其迈关系很好，到底是怎么样？点点看哦，看久都有一条线，这内行的看报底，外行的对南北、哦、各位网友，这你不要看一个新闻，那背后到底是怎么在斗，怎么在瞧，就是政治的盘算嘛。为什么会丢出这个信息？你的名啦，禁播哦，你得爱再见。这个消息怎么可能会爆炸？就有人刻意丢出来嘛？那当然是不是在操弄？人讲大告八强，小告的探样啊。哦，有样看样，无样家己想。你今天当然陈正文这代志阿伯哦，这代志大条呀。那为什么他敢这么做？指挥中心在开会的时候，各位别忘了哦，我们还有印象那张照片，6、7个人围在一个小办公桌，是不是桌子上面有蛋糕点心，对不对？啊，你们开会啊就可以这样吃群聚，那为什么他不行？好，这个是一官员忙，这个忙你啊，行政院南部中心的执行长。设在高雄，那你就是统合整个指挥中心在高雄，那他是号称陈其迈的子弟兵，当时
落选以后，同时落选，陈其迈干副院长就拉拔了他，干了指挥中心的执行长。哎，执行长的职等我管他，有司机耶，有配车耶。那你拿我们的公堂，你到屏东去逍遥，这跟何不食糯米有什么不一样？一枚带两万几块的米啦，啊！啊，恁底下乡愁，本来过冬刚，隔天还要有一个烤肉盛大的烤肉狂欢会，临时取消。那你知道我们再发给基层便当，这些贩夫走卒怎么苦？因贩夫走卒打坦白在，这无饭通吃的人，我艰苦，恁敢知影？啊，恁底下逍遥，半斤钱一枚两万块，假清明的免算。您官官员卖卖市长，这个时候怎么没有看到你在震怒呢？啊，这个时候就应该震怒了。那你过去的震怒都是假的，拢是咧得红看的嘛？敢是安呢？哦，排队群聚打预防针、打疫苗，你就震怒？怎么会这样？你震怒有什么？那就表示。你没有事前沙盘推演呐、啊，你到现场去震怒给谁看？就是表演嘛。那这个事情伤害了多少苦民的情感？还没看到你震怒，不要忘了，一个妈妈到派出所去要了两个泡面，两个泡面给孩子吃哦，她还没有吃。我们听到这一些。基层这些点点滴滴啊，生活过不下去的这些故事太多了。可是我们的高官是怎么样在狂欢，怎么样在挥霍？因过因逍遥快乐，漂漂的日子，又苦又难，得爱靠咱家己。所以你要看到说，这个团队为什么我们的防疫从魔幻声到荒腔走板，完全失控了嘛，忙一样嘛，给你三分颜色你就开始染房，嚯、啊，大家把陈志忠拍破啊！你阿爷从北到南吃透透，去屏东吃土肉，啊，去到高雄吃卤肉饭，来到嘉义吃鸡肉饭，来台南牛肉汤，你看伊。有官假官，有户假户，把真正防疫的要点给荒废了。对定告的，啊，即马是安那，阮拢爱关在厝内。我这一间是多干那我一个呢，所以我会使无挂嘴烟呢。我若有第二个入来，阮都拢爱互相禁闭呢，爱禁起安呢。那现在基层庶民的经济就是窒息，就是无鬼啊！啊！恁安尼，大家逍遥自在，敢有意思？哦，敢有意思吗？啊，这唔免处理。那你要看哦，各位朋友，有人搁甲媒体甲放讲，有接到电话甲讲哦，你的名啊，见报吼，你着再见再有哪哪哦。哎呦，你甲看卖啊，这是咧甲恐吓，还是讲叫伊落来进去收煞？应用你卖卖的影响力，把这些媒体拢捧起来，竟拢袂使报，那拢无报无见光，所以 PTT 就弹出嚟啊！你看无报变哪无报？哎，因即摆拢啊继续暗探面的臭空就对了，暗摸目睭睭哦，疫苗买偌济钱？袂使问哦，恁敢会使问？在野党的立法委员要问，不可以问预算。去年4400亿，结余2000亿，太没料啊！印度唔知边个开啊，所以才会有破口嘛。今年又框列了8400亿，总共花了1兆多。那疫情又爆发，基层规个死了了，富者恒富，一公务人员薪水，我跟你讲，初一搞到入去就靠得啊，不会跳针啊，袂跳针啊。当然包括我，所以我感觉很抱歉，我们发便当了，我们捐款，
给暑假这些贫困偏乡的孩子。我们知道更小，我们知道苦民所苦，我们知道民众在过什么艰苦日子。我每天啊要到市场，因为台南市这些美食啊瘫痪了，没有解封，因真正无得话，我要去改买改包啊排队，然后实名制。我说你碰到什么困，我看他们听到最多基层的声音了。啊，什么人吼无得话了呀？哎，引导安那，跟我们讲，我们听到太多了，所以我才会讲。但因为我们能力有限，我们不可能大家，这是政府应该做的，这是政府应该做的，但他们不知道，他是故意装作不知道。因去逍遥，去冰冻，去洗温泉，去住大饭店，要去烤肉，要狂欢，哦。啊，即马才来甲伊讲，哦，无哦，我有甲讲哦，若见报，哎，看卖啊，若见报哦，啊，若无见报，因就继续过即个逍遥的日子呢。你看我个人了，甲咱讲，若见报，啊，你就爱落台，哦，你甲看卖啊。啊，莫怪他们要掌控媒体。啊，你这个乱报人民，你想要把真相报出来，媒体我就把你关掉啊。啊，所以其他的媒体要被恐吓，你只要愿意被我恐吓，你就可以继续生存啊。所以那见报，你看看这句话多轻的，若是见报，你就要下台，就要离开。哎，哎，听到你想得开吗？你想得开吗？所以我们大把大把的纳税钱，让他们不断的挥霍。那在上位者，他完全不受影响，他的生活也不会因为疫情而受影响。真正是我们这些底层的庶民，真正受影响的时代。所以从这个新闻可以看到，整个高官的生活层面是我们不可能去想象，你无法想象他们夜间生活在背后的生活是如何。因为在台南办会，咱袂使点灯啊会，这就是庶民之苦了。所以大家吼看这个新闻吼，看得了，我们期待麦麦吼应该要震怒了哦，对你的子弟兵了。要有一点点告诫，啊，你不震怒一下吼，上层也不好意思动嘛，哦，是啊。另外呢，我们也要看一下哈，现在这个是联合报他们的报道，他们是讲说，其实知情人士有说，行政院长苏贞昌已经知道这件事情了，然后也询问过陈政文的说法。相关人士解释，陈政文当天只是带妻小住宿，但没有内用聚餐。好，这是有关于联合报对于这件事情的报道。那 Villa 方面讲说呢，他们这些监视器影像啊，都回是没有存档。到底这件事后续会怎么发展？今天可能像谢荣介兄讲了一下哈，给那里会有进一步的发展，我们静观其变。好不好？大家请龙盖先等我一下，我们要来讨论另一个话题了。